Place your bag, please. This is what I want to do.那呀，跟他下一样的吗？哦，跟他压哦。对啊，他赢多少我就赢多少。他下的是什么？他下这么少、啊？我这边压个200万。15 black. 嗯? Place your bet, please. 打你五倍。看怎么这么抠啊。6 black. Place your bet, please. 有的是钱。00, congratulate.Place your bet, please. 27 red. Congratulate. 太会压了吧。Place your bet, please.13 black. Place your bet, please. 得压一个。9 red. Place your bet, please. 不至于吧。7 red. Place your bet, please. 大不了去说他输一输。8 black. Congratulate.Place your bet, please. 4 black. Place your bet, please.
9 red. Congratulate.胜负已定。从中间开始吃。他妈跟他完全不一样。我是那个风啊，山峰的风。都在做什么？用透视看内衣。应该改叫岳父岳母了。
买 J 跟什么 A 哦。没有，买不到，独挡。晚安。一定会赢诶。十胜零负。我抽到二。他也抽到二。我想能不能输他。没有，他是一定会输的。不是八轮。我如果抽到梅花二怎么办？不行欸，都缺货。每天都有剧情，买不到牌。左轮枪不是独具吧？
被发呆。佛心，他爸应该是赌佛。现在在干嘛？跑马灯。我要洗商店耶。红心 A。黑条 A。黑条 A 跟黑条 J。骰子应该不需要了。骰子应该比较臭。决战，
赌黑杰克。真的是我不知道对手是谁。诸葛亮，宋江镇是陆小凤。垫底，居然。
Hey, Jacko. Place your bet. 赌正统。Dealer blackjack. 干。他怎么脸都这么衰？Place your bet. 我怕我还没正。Blackjack. 哎。这个不让我换牌。15 bust. Place your bet. 20.赌费哦 13 21 Place your bet 11 21 11 21接下平手。Place your bet. 9 15 1819 Place your bet. 他们快输光了，感觉。换 A， 6 15 21至少21不会输庄家，赌费加这个哦。Place your bet. 16. 这个要 blackjack 下去啊。结束了。16 20 Place your bet. 他们都不到5万，随便赌。18Place your bet. 16. 这这个看不出来哪个是哪个。黑桃 J 第二个。
14, bust. 我只下1000块。Place your bet. 14, 17, 9, 13, bust. 14, bust. 一条人命。装哪颗子弹？我能选吗？哦，这会选到哪颗啊？这我就不知道了。什么 SLO 就要再赌一次赌圣杯，虽然说不难。实弹、空包弹、假子弹。几乎就是空包。
第一发不是几率最小的吗？第一发，所以第一发要开自己才是道具。第四发，吓死他！剩最后一发子弹，好好那个哦。最后一发，明知道有子弹。GG 了 ，GG 了。我有五题选到三题。五中三。哇，没音乐啊。手工了。警察这样子不会来抓。没错啊，结局是很空虚啊。你选这个，选到这个实弹，我一直都说是空虚的。四种，不是只有三个子弹吗？怎么会有四种？
输掉，是吗？我等下输一次看看。赌圣杯要输很简单啊。那个结局结束，连纹身都没有。人生重来枪，快速输一次。我发现有时候乱玩的分数还不低耶，甚至比我认真玩的好。Place your bet. 18 bust. Place your bet.我差结果赢了怎么办 ？Nineteen， 靠，不然二差啦，二差赢了就不行，压到爆。Place your bet， 压到爆。Bust， place your bet， 压到爆就对了。11-18 bust。Place your bet. 21 bust. Place your bet. 好。16-19 bust. 这怎么能烂结局 ？14 bust. 干，你还抱着？这样就结束了。他这个面具不是那个快打旋风的吗？
诶，这样就结束了，连个背景都没有。刷，要刷另外一个结局吗？另外两个。最后一个不行欸。最后一个档案不会跑。把读取前一天，再读两次。我买 S 啊，先洗一下。花 A， 梅花 Z， 怎么读都没有用。不行啊。欸，有了。欸，这次我没买到啊，没买到会不会输啊？我靠，狂输欸，什么悲剧？Place your bet. 只有19点。哇，他们好多钱哦。13。嘿，嘿，嘿，这么快就来了。哪一张？嘎，我没买到黑桃 A。我刚才有买。不行，再去买一次。14, 18, bust.
11, 17. Place your bet. I'm my AC. 17, 13. Bust. 19. AC 啊 我要買 AC 其他都賣掉地利哦，晚安。Q， 我发现 AC 比杰克好，因为 AC 随便配都是黑杰克，正统的话很难，几率很难遇到。要買就買 AC 紅鑽 J 一次只能換一張吧黑桃 J 黑桃 J 已經有了出发时间是八月三号。所以我直接，我已经 A， 这已经有了、啊。不管了，先买下来。买下来也没用啊！两张 A， 这应该 OK 吧？是没有黑桃 A 就是了。这是要 bug 可以买东西还蛮方便的。这张是红心 J 还是红方块 J？ 我实在不懂。好，
没带骰子，随意。Place your bet. 给我多少？四万七。Ten. 这怎么办？分两道。Nine. 四五六。二叉才14点哎，不够了。19。哎，这什么预知？吓到我。12。17。我要赌庄家爆炸。19。哇。输。Place your bet. 10。17。8。18。Double。18 17 17 Place your bet. 12换掉，换掉，换哪一张呢？黄金 A 有两张，黄金 A 换掉一张，赌背 6 17，我怕会爆掉。Place your bet. 18。再换一张。这样应该够了吧。11 12 19。Place your bet. 7万8。钱压小了。Ensure 18。16 21。Place your bet. 13。Bust。17。对啊，不能一次放两张，不能放同样的牌啊。Place your bet.
这两个被削掉。81000耶。再压一下。12。16, 16, bust. 跑了吧？射完，七场。Place your bet. 8, 14, bust. 19.他们全部输光了。Place your bet. 只有一个对手。10, 19. 15, 16, 18. Place your bet.再压。15。这一张换掉。13, 19。结束了。玩到什么了？没关系，后面的再选。选哪一题呢？我是按太快了。没差。ESC 是什么选项？看一下别的结局啊。对啊，我跳太快了没？所以这个是空包弹吗？问题是我是让 ESC 根本没有选。第八他是。应该是空包弹吧。还站着，
辨识一下。土生。要把它吹下去。剩下一个 good ending。good ending。黄金 A 不能放两个。没有别的。因为选了他不会太跑，他的判断怪怪的。六万三，万七，我只有一万两万三万四万多而已。20 18方块 A， 这个不能用敏捷了。Place your bet. 你的五千元。11十 K 九 Double 15嘎，被骗了。14 13 16 20 Place your bet. 18不要。19 Place your bet. 15
这个要换一下。红装 Q 救援。18. Place your bet. 这有点惨，剩两万。15. A 二。A 要先留着啊，如果有几率出现正统零七，14 bust. Place your bet. 9. 换六啊，换三哦。21 9 11 20. Place your bet. 20 16.靠，还二十点，只能换 A 了。不能换，分牌都不能换吗？Bust 16 21 20. Place your bet. 6万，我现在58嘞。18. Bust. Place your bet.
Six. Sixteen.不能补。13 bust。厂家爆了。赚到。Place your bet。16。啊，没盯上。我都已经用第四等了。干。GG了。七九五七。九啊，九你来干嘛？17。这个怎么睡？怎么睡都不会触发吗？再读一次。哦。好像不能输太多就是了。43。Place your bet. 20. 13, 20. Yeah. Place your bet.12。你有20点，没有的，只能换牌，这样 AC。20. Place your bet.
20。咦？干，我的红心，这个档没有换掉。这档是两张红心 A。我的副喷了，互通嘞，一次喷两张。13, 14, 20 Place your bet. 啊，可惜。14。9, 20 Place your bet. 13. 6, 4 K. A 是11点嘛？还是19点？我也是19点。19平手。19 Place your bet. 621, 14 多少啊？6, 2 Q。20, 8, 10 Double， 不能 double。20，输赢就看这一局了。9, 16, 20。靠呗，才平手。Place your bet. 18000，目前小赢14000。糟糕。13。都会爆啊。也不能换牌。卡一个11在那边，麻烦。12, 16, bust。哎，他爆了，赚到。赚到了，庄家给力。Place your bet.
16. 我还是要先看一下那个后面的牌是什么，再决定要不要。又被盯上了，怎么那么衰？ 7, 13, 19, 68. Place your bet. 68，不知道要拼吗？1000 Insure 16。结果这时候就可以不再接客。20。Place your bet. 5万。Blackjack. 赢了。19。玩具子弹，请给我玩具子弹。要选什么？冷静，做事情没有目标。我先来，那就是玩具子弹。没有啊，看谁先开箱。我先开箱的话就没事。玩具子弹，会留到最后一颗。这些对话好像不太一样。
百分之百，这怎么可能？这才是明明知道剩下最后一发了，还是要接。打到最后一发就不叫轮盘了。没有朋友，自恋。这点，good ending。谁要跟你交朋友？他是杀父仇人啊！结束了，睡觉。哇哦！晚安。